嘿嘿，今天啊，拿着我二大爷家的罗盘来探这个海边密洞，不好，有情况，撤！还是大海好呀，这里有好多五颜六色的派大星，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。快看，一只睡觉的缩蟹，哎呦妈，吓死我了！还要比划，这只大虾就温顺多了。来，你看看，嘿，这爪子还挺多的呢。这个小东西没藏好啊！嘿，看这啥，我的天哪，好大一只八爪鱼，带回家。就看这俩小螃蟹的脸，像什么？嘿，是不是长得有点像关公大海中的推土机啊？那你看，它还有点害羞呢。来，跟我抖吧。哇，这肉啊真是肥啊！来了一条龙尾鱼啊，这个嘴巴这是涂口红了吗？带走啊！哇，这大嘴巴，又来一个小罗罗，还挺好看的。嘿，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。这是一只行走中的黑色大海胆呀！我的天哪，这全身啊都是刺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